家人们啊，来成都了必须吃这个蹄花啊！看，哎呀，准备开灶了啊，搂它！家人们，看它蹄花好了啊！看它这里边有这个好像是蚕豆，它这个汤啊，哎呀，哎呦，非常浓郁，一点香，一点那个腥味都没有。看，把这个料汁给它倒上啊，对吧？这个蹄花啊，再浇上这个料汁儿。哎，给到这么一浇，脱骨啊！哎呀，好。哇，它怎么能这么好吃？啊不。肉真的是肉骨菊花。软锅了吧？一整个大蹄花，也别拿了，就在里边吃了。好肉。像那个都江堰的那个大鱼肚挺细的，好喝。对，原始的那个。哇！家人们，今天我们来吃蹄花了啊！然后我点了2个，咱一会儿尝尝啥味儿啊？有点热。哦，看一下啊。还有你到在哪里？荷兰这里，那荷兰也是第料。肉骨菊花，真是。哎呀，我去！家人们，再吃一个啊！来个这边来个带汤的。来，有点烫啊！太香了，太香了。我感觉还是倒上料汁好吃。就好吃就好吃。给拿出来吧。我的妈呀！真的是入口即化。再这倒上料汁的话，完全变了。我把骨头去了。把骨头去了，家人们啊，给你们来个一口蹄儿。哎呀！哇！醪糟最早的发源在哪里？这种天气，就是甜麦子的像个香的你都不想说话了。以前为啥最早西北的这个情况为啥这么少？那因为是所谓的已有的这个当时新疆的很多同学会带过一些所以说没治了呀，真的。没有看。贺兰山为啥大部分里面人啊？你开路吧。福建人说是一会儿捡葡萄对。我们现在的话产的是月光丹，这个汤也贼拉好喝。哎，葡萄对，就是那种对。